什么到头来是痛苦？你说你对我彻底的失望，为什么我又苦苦勉强？翻阅珍藏了已久的短信，甜言蜜语告诉我要用心写。电话那头传来了他的声音，你说他是你未来的归宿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为什么我们不能结果？你的无情，你的背叛，深深伤害了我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为什么你变得如此冷漠？求求你，求求你，再给我挽回记忆的承诺。甜言蜜语告诉我要用心写。电话那头传来了他的声音，你说他是你未来的归宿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为什么我们不能结果？你的无情，你的背叛，深深伤害了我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为什么你变得如此冷漠？求求你，求求你，再给我万分之一的承诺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为什么我们不能有结果？你的无情，你的背叛，深深伤害了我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为什么你变得如此冷漠？求求你，求求你，再给我万分之一的承诺。分手后我该怎么过？